设备现在是这样的条件哈，客店等它启动。点进去，点自动进去，然后呢参数设定，确认这里的参数，然后密码呢就是4个8，然后呢等这里，如果要改参数呢，在这里第一段 ，Orbi 的温度压力，然后呢 PCB 的温度压力，然后呢这个是冷却温度，冷却温度也就是说压头起来的温度，然后呢升温段数，然后呢卷带次数，这个可以根据你的轴带来找。这里可以把卷带关掉。双压头、单压头呢，主要就是说2个压头是能不能同时工作。一般情况下，返修的情况下，我们是只有1个压头可以工作的，所以的话不能正常就是不要双个压头了。然后呢，把这里的数据改完以后，要在这里边保存数据，保存数据完以后再下载到 PLC 里面，这个数据就进到 PLC 里面，再进行自动。然后呢，接下来的话就是压头位置确认。压头位置确认的话，按这个按键让压头下来，然后呢把这个光源打开，确认压头的压缩位，压头的压缩位在这里，压头位在这里以后就把它关掉，要把它起来。这样子如果实在 OK 的话，就是准备已经完成，基本上接下来的话就是一个压产品，将产品放置到压头的位置。先放到压头位置，用这个支柱，然后呢拿这个扣在这里放好之后的话，就是把这个放下去。放下去以后呢，在这里放上这个，然后呢再调整。玻璃没放好，这玻璃再放在这个。就 OK 了，把这个产品放好，然后呢就是双手按着这个启动，OK， 成这样的成像，定制到对。我以为还有差不多的那种。那这个就已经平台没这么大。压头 OK， 压头 OK， OK 了。可以。这个从前面来走，然后呢，接下来开始移到这边。移到这边以后呢，就是把这个切到 CED 那边，切到 CED 以后呢，把产品放到要压的位置。要压的位置，然后在这里确认，把这个再按这个按键把压头压下来，确认压轴位，压轴位 OK， 以后就起来以后呢，再电上回这皮，然后呢按吸住，把这玻璃吸住，吸完以后呢再按这个，把它按下。这样子一按，它产品就 OK 了。